一辆由西向东行驶的黑色本田雅阁轿车相撞，造成四人当场死亡，两人送医院抢救无效后死亡，另外还有两人受伤，目前正在医院抢救。而在死亡的六人当中，还有一名年仅3岁的小女孩。这起事故目前正在进一步调查当中。 下面要说的还是一起交通意外。昨天早上6:30前后，在浙江嘉兴秀洲区红河至新城镇的新美村路段，一辆三轮摩托车突然冲入一群正在路边等候校车的小学生当中，造成这些在当地蓝翔民工子弟学校上学的15名小学生不同程度受伤。记者赶到现场时，15名学生都已经被救护车接走。肇事司机名叫徐慧康，今年4岁，是秀洲区新城镇人，驾龄还不到一年。 徐慧康说，今天早身6点钟不到，他从新城镇出发，要到红河镇拉毛沙，开到红河镇新梅村路段时，眼睛被对面驶来的大车车灯照得睁不开了。脚车开过来，这灯亮得不得了，走了我们了。那么我变成是开不起来了。那么刹车车，刹车车么，但是有些地方发生了碰撞，就有点险峻，打了。事发路段只够2辆车通过，徐慧康车头一让就扎进了人堆里面，15个孩子无一幸免。 他们当中最大的12岁、最小的才6岁，其中7人伤势较重，好在都没有生命危险。整个情况来说是比较重的啊，特别有一个小孩的话，是个肝脏破裂、颌面外伤，颧骨骨折呀，然后鼻骨骨折呀，还有一个胃病的话也比较重，颅内还有出血。 据了解，这群小学生都是嘉兴新居民的子女，在嘉兴经济开发区的蓝翔学校上学。早上被父母送到路口以后，等着校车来接，没想到出了意外。目前交警正在进一步的调查这起事故。元旦期间，上海市民胡女士等3个人逛街到青浦闹市区金安路附近，一名美容院的员工向胡女士的弟弟发放了一张美容优惠卡，而胡女士当场表示拒绝接受，并且随手把卡扔在地上。 没想到胡女士3个人立刻遭到了8个人的围殴。青浦警方在调阅路面监控之后，将8名嫌疑人当中的4名嫌犯抓获。1月2号中午，胡女士及弟弟丈夫3人正逛街购物，在步行到青浦城区清安路医院路口时，一美容院店员正在发传单和优惠卡，胡女士弟弟被迫接受了一张。胡女士当下表示拒绝接受，将弟弟手中的美容卡扔在地上。 没想到这一扔遭遇了后面一连串的报复，发传单的员工打手机叫来了老板和店员，8名店员当街围攻3人，一名19岁的店员在离胡女士弟弟1米远时，突然助跑并伸出左脚，一条飞毛腿就这样狠狠地踢向她后背，其他3人则围攻胡女士丈夫，头部、腹部一顿拳打脚踢，胡女士丈夫迅速跑着逃开，才躲过了更多的拳脚。 你从来没有遇到过发传单还要被人家，你既然出去发卡，你如果连这一点都接受不了的话，那你就不要出来发嘛，就这样了。事发后，警方根据监控录像将8名嫌疑人中的4人抓获。据了解，他们都是医院路上一家叫桂妍芳的 SPA 美容院员工。该美容院招揽生意的方式就是靠忽悠顾客进店消费。 参与打架姿势的店员坦承，当时觉得自己利益受到侵犯，年少不懂事，才如此狠下腿功夫。他比我大高多了，又比我宽猛多了。目前4名嫌疑犯已经被刑事拘留，另4人被列为在逃，而被打的胡女士等3人只是受了轻伤，现在均已出院。记者周提报道。 说起藏獒，那可是出了名的凶悍。陌生人想要接近它可不是那么容易的。但是日前呢，在山东临沂河东区刘店子乡，3个毛贼光明正大的闯入了装有摄像头的刘大哥家，轻而易举的偷走了3只体型硕大的藏獒。这是怎么一回事呢？ 三个小偷就这样毫无掩饰进了刘先生家，两个胆子他根本没来，他一会儿，他两个两个就到大堂也都没到，一会儿就和他两个害怕都没害怕。3个人进了小院就直奔狗笼子，刘先生突然意识到，原来他们是奔着自家那3条名犬来的。刚想喊人，这伙毛贼就让刘大哥见识了一下到底什么叫嚣张。你老实点，就穿着行，怕一句话他也没到。 虽说人被困在屋里，刘先生倒并不慌张，他寻思着自己养的藏獒很是凶猛，平时生人根本不敢靠近，小偷应该拿他们没有办法。
这就奇怪了呀，凶猛的藏獒怎么一下子变得这么老实呢？刘大哥恍惚中看见小偷手里的作案工具，这才醒悟过来。他这个缺骨条吧，他是一种超声波，就是那个刺激那个狗的那个神经物的，他就是不叫不窝。在驱狗器的帮助下，刘大哥家里的三条名犬无一幸免。一报案，听民警一说才知道，原来这几个人已经不是第一次在附近作案了，交通工具一直是一辆黑色普桑。大连某小区的两栋居民楼之间最近突然出现了一条十厘米宽、二十多米长的裂缝，一起来看一下。记者看到，小区的48号楼和50号楼之间的草坪上有一条裂缝，两边地面有的地方已经塌陷，裂缝的尽头是50号楼的东山墙，墙体边有一个井口，井口下面是空的，里面还有施工身影。记者在地下车库看到，车库南墙打开了一个门，门里是一条3米多宽、30米多长的隧道，隧道有3道主体墙，都被打开了一个门，顶部是用木头支撑的，裂缝就在这条隧道的上面。这什么工程？这是你问他们领导啊？那谁是领导？领导走了。领导走了，这条通道要干什么呀？你做个身份证。做什么？这多危险呢！这个。小区保安说，隧道的一头是位于48号楼的地下车库，另一头直接通向50号楼的一单元一室，估计21号车库可能就是一单元一室这家人买的，然后打出这条通道，通到自家的电梯门口。这处工程开工半个月，期间物业曾多次制止，但施工仍没有停止。从约定上说，物业有权制止他，对，他没有权去是行政执法。记者随后把情况反映给了当地城市行政管理执法局，相关负责人表示将介入调查。如今肥胖已经成为影响国人健康的重大问题，发福很常见，但是过分肥胖就麻烦了。长沙的王女士年龄28岁，身高1米6，体重竟然达到300斤，目前她因为突发心衰被紧急送医救治。在医院的病床上，王女士庞大的身体插满了检测仪器，现在她一天24小时只能这样坐在床上忍受煎熬，平躺身体随时可能出现呼吸停止。据王女士的丈夫介绍，3年前妻子的体重只有180斤，但婚后妻子体重飙升，甚至胖得连路都走不动了。就是心血小裂乎大概什么1000块钱就这样。由于过度肥胖，行动不方便，王女士根本就不运动。更令家人担心的是，王女士变得越来越嗜睡。更糟糕的是，王女士自己都不能控制自己的入睡时间。特别是做到休睡，站着也想睡着。晚上，王女士平躺后出现了呼吸停止，经过医生抢救才保住生命。经过医生诊断，过度肥胖的王女士患上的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重度的肥胖，导致了这种阻塞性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所以她有一个重度缺氧的情况。然而，300斤的王女士身体出现的问题还不仅仅是这些。医院10多个科室专家对王女士进行大会诊后发现，过度肥胖的王女士身体疾病多达10多种，多处的感染，一个呢是肺部的，还有一个这个下肢有单独，然后还有这个皮肤的一些感染。那她这个病人呢，就是说还由于这种肺动脉高压引起的一个右心衰，导致了他肝肾功能多处都有这个功能不全的情况，病情是相当重。现在身体无法动弹的王女士，只能靠丈夫每天帮她按摩来减。东方，稍后您将看到。购房如抢房，杭州一楼盘开盘引发冲突。世博结束，土方车违规肇事回潮，如何整治这一城市顽症？记者展开调查。中汉集团中餐公司与业主赵艳红进一步协商，达成拆迁协议，有关打人事件由公安部门依法查处。调查结果出台后，亚川公司相关负责人面对镜头公开向当事人赵艳红道歉。我们公司在这个作坊上呢，其实有不当的地方，这个呢向大家表示道歉。我们还是希望就是说这个能够和他面谈，面谈，然后按照咱们这个统一的这么一个安置方案，然后把它怎么签下去，然后把这个拆迁工作了，然后顺利的进行下去。记者随后联系当事人赵艳红，她表示强拆事件已经严重影响了她的工作、生活与身心健康，她同时也提出了自己的希望。首先呢，就是说对于政府这次
能及时处理这个强拆事件，我们表示非常的感谢。第二点，对于就是说绵阳那个亚昌房地产这种强拆事件呢，依据相关的法律法规的处理办法，希望政府能处理彻底。接下来是一组短消息。中国国土资源部公布，2010年度督查的77个城市中，共发现违法用地785.79万亩，其中土地未报急用、边报边用、少批多占等违法问题严重。国土资源部相关负责人表示，对于2010年查出的违法用地行为，地方政府要在今年一季度内整改查处到位。中国汽车工业协会发布的数据显示，2010年中国汽车产销量双双超过1800万辆，创历史新高，稳居全球新车产销第一。受重庆确定开征房产税、多家上市银行传出再融资消息等多重利空因素冲击，沪深股市10号双双回调，上证综指失守2800点整数位，收报2791.81点，跌幅为1.66%。深证成指收盘报12331.16点，跌幅达到1.93%。记者从中国民营企业领袖年会上了解到，中国民营企业对外投资正在加速，将从新兴力量变成主力军之一。据调查，未来3年将有1/3的民企在境外建立销售网络，1/4的民企在境外设立办事处，15%的民企在海外投资建厂，9%的民企计划在境外开发资源。海外并购所涉及的行业会更丰富，制造业、消费品、高科技领域的并购案将增多。日前，沪昆高速嘉兴段的一个加油站里上演了惊险一幕，画面中的黑色大众客车正要转弯，突然遭到一辆直行的货车撞击，巨大的撞击力使大众车撞上附近的两辆车，并撞坏了正在工作的加油机，预估损失10万元。交警部门表示，这一切将由肇事的货车司机来承担。受德国鸡蛋和禽肉验出含致癌物二恶英事件的影响，香港特区政府决定从10号起对从德国进口的鸡蛋和禽肉进行扣押和检查，但同时强调，目前香港并没有发现受污染的德国鸡蛋。香港有1%的进口鸡蛋来自德国，一度引发民众担忧。红十字会李连杰义基金计划有关负责人透露，去年12月3号，深圳市民政局正式批准深圳义基金公益基金会成立，这意味着义基金从此具备独立的法人身份，可向社会公开募款。目前中国红十字总会正在对李连杰义基金计划进行最后清算，今后义基金将以公募基金会的身份面对公众。美国亚利桑那州枪击事件，枪手首次出庭受审，面临5项指控。美国民众默哀一分钟，悼念遇难者。海地强震1周年，依然有81万灾民居住在震后搭建的帐篷中。国际足联金球奖揭晓，梅西成功卫冕，马塔连续5年获得世界最佳女足运动员称号。稍后请继续收看中国新闻。好，美洲方面都有一些什么样的消息值得关注？马上请进的是在美洲中心站的记者朱华。你好，朱华。曾天，你好。接下来把时间交给你，带我们浏览一下美洲方面的消息。好的，首先我们来继续关注美国亚利桑那州的枪击事件的最新进展。美国当地时间的10号下午，也就是北京时间的今天凌晨，枪手洛克奈尔首次出庭受审。联邦检察官对洛克奈尔共提出了5项罪名，包括2项一级谋杀、企图刺杀国会议员、杀害联邦政府雇员等。一旦罪名成立，洛克奈尔有可能会面临终身监禁，甚至是死刑。也是在当地时间的10号，美国总统奥巴马带领全体美国民众为这起枪击事件当中的6名遇难者默哀。美国东部时间10号11点，奥巴马和夫人米歇尔缓缓走到白宫南草坪，双手紧扣，静静地低下头，同所有美国人民一起为枪击事件中的遇难者默哀一分钟。而在这起枪击事件中头部中弹的亚利桑那州的民主党女议员吉福兹目前依然在医院进行治疗。美国亚利桑那大学医学中心10号称，吉福兹目前情况稳定，虽然颅内仍有积水，但是目前颅压保持稳定，没有恶化的趋势。吉福兹可以保持和医生之间的交流，这让所有的人不由得松了一口气。
We're not out of the woods yet. That swelling can sometimes take 3 days or 5 days to maximize, but every day that goes by and we don't see an increase, we're slightly more optimistic. 根据警方介绍，共有二十人在此次枪击事件中受伤，目前仍有八人在医院接受治疗，其中五人伤势比较严重，一人依然没有脱离生命危险。美国商会一直以来是美国商界利益的集中代表，对美国政府制定经贸政策有很大的影响力。近日，美国商会副会长伯麦伦就中美关系及经贸合作等问题接受了本台记者的专访。他表示，胡主席访美将定位两国关系未来发展方向。伯麦伦认为，胡锦涛主席的访问、两国元首的会面将会涉及到多个国际热点政治问题以及双边和全球的经济问题。这次访问也将定位两国关系未来的发展方向，不仅两国民众关心，整个世界也将关注。So this may be the last summit before 2013. It's a very critical time for China and the United States to say we have a shared vision, a goal on how we're going to move forward in our collaborative relationship, even our partnership.And to lay out those markers for the next 5 years and give the American people and the Chinese people a sense of direction, about where this relationship is going and how our two governments are working on it together. 伯麦伦表示，美国商界非常关注中美关系的发展，很多美国企业对于在中国投资做生意非常感兴趣。关于近来中美经贸合作过程中出现的贸易、汇率等方面的摩擦，伯麦伦相信。通过对话与磋商减少分歧增进共识将是解决问题的有效途径。I'm very bullish on the future of US-China relations, but there's a lot of work ahead, and there are challenges, and I believe and I have confidence that the two governments recognize the importance of this relationship and are working hard on these issues.去年1月12号，海地强震导致约30万人死亡，150万人流离失所。尽管地震已经过去接近一年，但据国际移民组织统计，目前仍有81万灾民居住在震后搭建的帐篷当中。对这些灾民来说，地震的记忆已经是越来越模糊了，但是重建家园的希望却仍然遥遥无期。在海地首都太子港的一个帐篷区里，62岁的新恩一家11口就住在这个摇摇欲坠的简易帐篷里。帐篷外的下水道不断传来阵阵恶臭，帐篷区内的生活污水每天都会倒在这里。新恩说，每天生活在这样的环境当中，家人很可能会染上霍乱，但他们无处可搬，只能忍受。新恩说，在过去的一年，灾民住所重建工作进展不大。去年十一月的海地总统选举当中，他也参与了投票，但对新政府能否改善帐篷区内灾民的生活，他仍然不敢乐观。新恩和妻子塞尼不时会回到他们的地震前的房子，每次看到颓垣败瓦的场景，妻子塞尼都禁不住伤心落泪。Et nous avons préparé pour son bel bébé le tap fait. Car son bébé rabi. 国际移民组织9号发布报告，目前仍然有81万灾民居住在首都和其他省份的1150个临时定居点里，几乎是一年前地震以后难民数量的一半。灾民住所重建工作进展十分缓慢，资金短缺问题、土地归属问题以及霍乱疫情是重建工作进展缓慢的主要原因。当地时间十号晚上，美国副总统拜登突然造访阿富汗。当晚，阿富汗首都喀布尔戒备森严，多条道路被封锁，直升机在空中严密监视。美国白宫当天发表声明说，拜登此行将与阿富汗总统卡尔扎伊举行会谈，访问的主要目的是评估向阿富汗安全部队移交安全责任方面的进展，同时也意在展示美国对阿富汗的长期承诺。好，以上就是今天的每周最新，下面把时间交还给北京演播室。好，谢谢朱华来自每周中心站的报道，谢谢。东北亚交通枢纽，东北出海新通道，中国丹东港。400万平方经营面积，6.2万个商位，170万种商品，引入中国小商品城，欢迎您。
常州科教城，环球恐龙城，春秋果烟城，幸福常州城。好，欢迎各位继续收看中国新闻。今天呢是中国的传统节日腊八节，俗话说腊七腊八冻掉下巴。在最寒冷的日子里，腊八粥、腊八蒜等传统的食品开始热卖了，而其中的讲究也有不少。中国人喝腊八粥已经有上千年历史，各地民众熬粥用料各不相同。以北京为代表的北方地区最为讲究，加入的食材包括红枣、莲子、栗子、桂圆等不下20种。在江浙等地，腊八粥有甜咸之分，还要加进芋奶、荸荠等南方特有的蔬菜，深受华东地区民众喜爱。就烧这个腊八粥是不放糖的，是以咸鲜味为主。北方的煮粥以甜粥为主，就是南北的差异。腊八这一天，很多人家都会腌点腊八蒜，这活儿看似简单，讲究却不少。大蒜要选紫皮的。醋也只能用米醋，咱们最好就是用米醋，别的醋不要用，用别的醋你腌不绿，到时候绿不了，老陈醋啊什么都不行，必须得是米醋。腊八节这天腌制的腊八蒜，过春节时就可以吃了。翠绿的腊八蒜可以当做凉拌菜，更是吃饺子的绝佳搭配，也为春节的餐桌上增添了一丝清新。就是调度之后，由北京西向。